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蚩尤青岛，开海了，可以吃到刚下船的海鲜了。今天我带您到南江码头看一看。小编到的时候，很多渔船刚刚靠岸。初到这个码头，很多人可能会惊奇地发现，这个码头上的渔民多数是四川人。立下二十四，这月怎么卖？二十，贵了。你要看看，再多两天更贵，接近八月十五，东西还要贵。这是古尔鱼是吧？嗯，很便宜。你买的好刀鱼啊？刀鱼怎么卖？10块，4块一斤。啊、嗯，10块。鲅鱼嘞？鲅鱼价，鲅鱼15。这个呢？这个25。虾虎怎么卖吗？20一斤。那蟹怎么卖吗？蟹35。35。这什么鱼吗？这？啊，黄鱼、黄花什么都有，里边小杂鱼。哦，小杂鱼。3块一斤。嗯。要吗？要我给你称上。这种鱼一样的价？哦，这是一样的。3块一斤。嗯。怎么卖？长鱼啊，长鱼，他那个长，这是五眼鱼啊，五眼啊，这是古人，五眼25，二十五，对了，你好，那怎么卖的？那些小杂鱼呢？哪个小杂鱼？就是五眼以外的小杂鱼。这个啊，这古人怎么卖的？8块，这古人的5元25。